现在是早上的6:30，是第一位 customer。Thank you。准备 check out 啦。刚刚到机场，这里打车真的是真心贵啊！真的，要不是我的脚痛哦，我一定坐那种公交或者 train 啊或者 tram 啊过来机场，因为我脚真的是太痛了，今天反应太大。那个米德表哦，它是一分一分在跳的啊，是每一秒在跳。你知道打车过来多少钱吗？40 euro， guys， 40 euro。算了。Okay, it will be B26. Thank you. You're welcome.That's there. All right, the black one here. Okay.哇，竟然来借我哈、哦！哎呦，哈哈哈哈哈哈 ！OK OK， 谢谢啊。你到我前几年来。23。你是个好男人啊。嗯。很小件呢。OK 啊，行行。没有想到哎，这一步。啊？应该那个人问我几岁，然后我帮他讲实话，结果这个人讲20，这个人讲19，要骗人家。Student price。今晚要吃什么？这里耶，有马来西亚，马来西亚食物。火锅。火锅在另外一边。Barbecue。韩国 Barbecue。哈哈。And then 中国教菜。哈哈。还有，还有一些东西，我不知道。这里是什么？这里是，全部没有开哦。我们现在去到酒吧，我们去买珍珠奶茶。你们像脱个一样啊，自己真的。我的 vitamin drink。啊。朋友们不要学啊！来，我们珍珠奶茶 ，Let's go！ 哦，它还有一个特写，你可以做 MC。这边，哦 ，OK。哦，华人超市。在吵架，在吵架。你要滑，我肯定 on 的，可以滑了没？你看，一定是普通人呢。Let's go。那边是 Dublin One。哈哈 ，OK。我们过了这个桥。哈。那边就是 Dublin Two 了。嗯，明白。对 ，Let's go。这个是导游。羊导游，羊导，羊导，我觉得这几跟羊导跑绝对不会错，没有押韵不能。跟羊导，跟羊导跑绝对不会倒。你们的镜头感啊，真是很讨厌的，整季都是你们脸啊，都是你们的脸。不错不错，也还有两个。好，来介绍。红灯区啊？那个红色的，是差，应该是差不多在，在这里是最出名的吧？哇哦！
哎，他的多高哎？应该多少元啊？八八。18 foot。这个是你的两个星期的食物。两个星期呗？没有了，一个星期。应该一个星期吧。38块吧，很便宜。刚才问你要不要双色了，先。38块 ，OK 啦，蛮贵的。刚刚买完，这个星期两次，一个人多少钱？一个人23块 ，Euro。小姐而已，没有小姐，我煮的早餐，没有，洗碗呢，早餐我煮你洗，饭吗？还有午餐呢，他煮，我煮你洗，我们两个人洗一半啊，这个你洗，你先让你洗，没有，你等一下又没有洗，放那边，那等一下你放吃再洗啦，吃完就要洗。海底捞。啊？我在外面等呢。来呀！很多人呢。来爱尔兰的第一餐，决定吃火锅，然后等很久，在外面等。太久没有吃华人餐了，很感动啊！竟然可以吃到，在那边。哦 ，Thank you。谢谢。哎，这是什么？牛。我叫羊。哦。一样啊，直接放中间吧。OK， then we go together。今天有老板，谢谢老板。江姐，现在我们要做什么？要讲了吗？早餐。早餐啊。嗯。今天的菜单等一下我会写出来的，应该是买面包 butter 跟鸡蛋，够吃啊，应该够吃啊，这边有饭的，这个是午餐跟晚餐的饭来的。哦，午餐晚餐吃什么？午餐晚餐吃白饭，还有吗？鸡蛋鸡肉，面包还有 sausage。For 今天的午餐呢，其实我很想给他们一个 surprise， 就是煮一个午餐给他们，毕竟他们这么照顾我，对不对？可是我怕等一下这个厨房的警报器响起就搞笑了，而且我怕他们泻肚子。虽然说我也是有药啦，可是毕竟这里离那个医院也是有一段距离，所以考虑一下吧。这个饭呢，他们出门前已经煮好。其实我都不懂要煮什么，讲真的。不如就来一个 omakase 哦， omakase 就是没有菜单，意思就是选当天最好的就是那些食材，就是很 freestyle 的煮给他们，就这样决定。我觉得今天最好的食材就是鸡蛋还有鸡胸肉， OK， 就这样决定，而且很健康。
信午餐了吗？希望他们会明白。单手开鸡蛋。哦。这一集真的是车祸现场耶，他们看到一定很不用紧，这个影片即将在他们吃完过后才播出来。 Irish chicken breast mini fillet. The oven cook. Reheat oven to 200 degrees. Place mini fillet on the baking tray and cook in the center. This is microwave, this is oven.是不是？这是不是 baking tray？ 它是要 preheat 先嘞，这个 oven。OK， preheat 完毕，先放进去啊。零。这个搅鸡蛋我还是会的，然后是不是好像要放一点盐巴？是不是？没有错的话呢，有我多年煮菜的经验。Apple。这个够吧？他们看到这 video 应该很伤心的。刚才我煮之前不是没有菜单吗？我现在煮这的时候，我的那个菜单的灵感就来了。所以今天的菜单呢是白饭、omelette， 还有chicken breast， 对，配上老干妈。主厨的心情今天很好，所以加菜给他们。这个是 vegan 的 vegan sausage。从色泽上来看，应该是还没有好。进去吧。这个需要脱的吗？其实。烧焦了，味道。为了掩盖这个臭味哦，烧焦味，我决定加老干妈。真是有点臭哎！这没有 focus 到我肌肉。老干妈炒鸡蛋。烧焦哎、欸！喂，这个什么？老干妈炒鸡。老干妈炒鸡，这么黑色？老干妈，没有盖，有点烧焦，然后有点烧焦味。我为了盖那个烧焦味，加老干妈。他的黑色料理，黑色料理哟、哦！我们今天做。我一进来就嗅到烧焦味啊！我以为什么事情发生了？我以为这全家要火灾。我们进来冲锋机。男主友们吃不错、哦。贤妻良母。插播一条广告，啊，全马最好吃的酱料，和谁啊？我代言的。啊，他代言的。幸好我们及时回来，不然那警报器又响了，忘记开抽风机。人呐、啊！哎、欸，讲真的。你要带什么？这个够吧？这个。几张是满的。是。哇，绝了！行哦，他自己什么颜色？他自己吃啊！你看，他自己吃啊！来呀，重点是我，还有，还要输我？没有，现在你要叫他介绍他之前的医生给我们认识先。要我？哎，那个菜你搬了没啊？这个你呢？你吃啊你？你吃一碗，我阿妹就搞，对对好。因为你吃糯米的水。
我第一碗放南部的。是咩？是啊。你的这个才是蛋啊，各位。这不是盐啦，这是糖，我知道。人家讲啊，男怕入错行，女怕嫁错郎啊。你嫁到杭州绝对不会错。好，不过我也是很开心啊，哥。这个是我的家常手艺，家常手艺，长期在外必备。这是可以，师傅。你看弄了的烧焦的，你看这个、烧焦的鸡肉，你哪都煮了，你看我的是红红的，充满色彩的人生，这个是黑黑的、吃